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呢，要先带你来看今天发生了哪些事。基北美桃1200都会通最划算，热情掌声。基北美桃1200都会通上线33天，截至7月底，所有运具使用人次数达3054万人次，并且工具主要以捷运及公车占比高。基北北桃四市持续努力打造永续的绿运输环境，台风天四个市市长仍再度合体推广。短短的一段时间，基隆市已经有超过3万人以上在使用我们的1200都会通了，这一整个人口来说，其实就是超过10%，然后以通勤人数已经接近半数了，所以我想能够在一两个月以内有这样子的一个成绩，真的是有赖于所有团队的一个费心费力的一个整合。那当然，我们期待这个比例会越高越好，因为对于基隆市的通勤族来说，真的荷包省很多，真的可以带来更好的生活品质跟更好的一个交通的一个效益。所以我想这诚心感谢就是所有的团队大家一起努力，让我们的通勤朋友，尤其是基隆的通勤时间也不算短，大家都了解我们基隆也是外出通勤工作全国比例最高的县市，所以我们一起努力，感谢所有交通团队们的共同努力。我们今天最新的数字大家可以看到，我们1200都会通推出以后已经突破了3000万人次，而且销售已经超过了50万张。交通局谢局长跟我讲，我们原本预期从7月1号到现在一个月可能是42万张，我们已经超前达标，而且相信未来一定会超乎我们的预期，让更多的市民朋友来使用1200都会通。那其实最近我也碰到很多的市民朋友来跟我讲，他说他以前原本是骑摩托车或是开车上下班，现在改变他使用1200，他觉得非常划算。他说他不只省下油钱、停车费、后续的保养费等等，他觉得太划算。那另外，最近我也在网络上面PTT 很多人讨论1200都会通，哇，真的省很大，非常的夸张便宜，而且还出现很多回本功率，还有旅游路线，我觉得非常好，表示大家肯定，大家重视，而且大家喜欢，也规划出不只是通勤怎么样做不止回本划算，而且甚至串联我们四个县市旅游景点。所以为什么我们前不久到桃园好玩卡的记者会，我们特别加量不加价，让桃园更多的景点进来。所以未来一手都会通，一手好玩卡，让所有好朋友畅游四个县市。同时我想我们也很希望在接下来开学之后，很多的学生年轻朋友相信一定也会来购买我们都会通1200，让更多的朋友不只是减轻我们的通勤负担，另一方面我们也希望能够达到近零碳排的目标。大家也许也还记得那个时候没有1200，那个时候是1280，所以其实是由地方政府主动，因为整个大区域的需要，所以主动来发起这样的共同治理。所以刚刚我们博文主任委员以及我们几位市长所讲的，过去这么辛苦这么短的时间，这么有效率，把这个整个系统能够提升到我们7月1号能够来推行来推动这个确实是非常非常的不容易，所以在这边也要代表新北市政府来谢谢各位参与的同仁。那我们刚刚博文这个主任委员所讲的，
其实我非常感动的还有一点，也就是说我们地方政府区域的这个共同治理啊，我们好的政策是可以影响国家的政策的啊。大家可以知道1280变成1200啊，那可以有更多的人啊来享受到这样的这个福气。但是啊，我们也非常的自豪说我们叫1200都会通，其实我们真正的意思就是都会连连都会通，拢会通了，四个县市都会通，拢会通。开车划算吗？如果自己开车的话，当然算一算，1200绝对是划算的多。我想哈，现在已经突破了500,000张我们的 T Pass， 我们的交通局长告诉我的这两天的数据已经到了57,000-58,000张了，眼看着应该很快会突破600,000张。刚才李伯文李董事长也提到，开学以后还会有另一波的这个上升哈，突破600,000张，我想也不用等到开学。但是开学以后到70,000-80,000张还在继续往上爬，这个是绝对绝对会发生的事情。桃园哈的大众运输啊，正在处于这个怎么讲呢？就叫它做转股或是转大人的一个阶段。桃园。不像双北，目前只有一条捷运，这条捷运当初其实是一开始是为了机场捷运而做，那么也就在前天礼拜一啊，我们在机捷的这个最往中立那边的一个新的站，叫做 A22的老街西站，也启用了。这一站的意义非常的重要，它是把这个捷运带到了中立的最中心的地区，如果要去中立吃夜市、逛街，其实新的这个 A22的这个老街西站，就在旁边，走路几分钟就可以到。刚刚讲的夜市也好，商圈也好，这个对于中立来讲，其实非常非常重要。那我为什么讲这个车站的案例呢？因为这个车站启用以后，我们连带的我们的公车路线都需要做调整。我想哈，也不只是这个 A22 站，其实我们现在这个 T-Pass 启用以后啊，造成了对桃园来讲造成了很大的影响，正面的影响或说挑战。这挑战我们非常乐于面对，我们所有的公车路线都要重新检讨，来配合新的大众捷运、大众运输的新的形态。这个我想我们是接下来挑战。那么最近也有大众运输的学者说，他们真正希望看到的是这个 T-Pass 能够降低我们私人运具的比重。那么降低私人运具的比重就是最后一里。其实在双北来讲，公车的路线非常密集，其实最后一里大致上已经不是问题。另外，双北市部分公车外贸也涂装都会通讯息，民众若拍摄到公车身影，就可以参加抽外面买不到的都会通纪念悠游卡活动，欢迎民众踊跃参与。记者问俊，台北报道。请启动。现在我们的长官贵宾呢，将他们手上的酒注入了我们的冰雕，这个代表我们80,000户的目标。在行政院长陈建仁、内政部长林佑昌、内政部次长花敬群及宣传大使资深艺人陈淑芳等人共同启动下，社宅包租代管 4.0 正式上路。内政部长林佑昌表示，社会住宅包租代管计划从106年底展开，推动至今累积每合75,854户。包租代管 4.0 将在扩大提升量能，希望3年达到每合80,000户的目标。社会住宅包租代管的一个政策啊，历经了3任的这个行政院长，包括赖清德院长、苏贞昌院长以及现在的陈建仁院长，那推动以来，其实受到这个包括地方政府，还有很多的租赁业者，还有房东大家一起的努力跟支持，这个已经累计这个达成大概7万多户这样的一个户数。那在这个阶段呢，4.0的部分，我们希望能够在未来3年新增加80,000户的这个包租代管的新增户。那在这个阶段，我们希望能够把长者的一个需求把它纳进来。刘昌说明，台湾有许多长辈住在没有电梯的公寓，行动非常不方便，因此包租代管 4.0 除了延续包租代管333的优惠措施外，
最大的亮点就是放宽长者以私宅换社宅服务，从老旧的公寓换到有电梯的社宅大楼居住，而且可以跨县市换居。我们很多长者他是有自己的一个私宅，不过这个房子比较老旧，或者是一种老旧的公寓，住在三楼啊，住在四楼，其实行动都不方便。那我们现在推动的一个政策就是长者换宅，也就是说他把自己的私宅拿出来当包租代管的案件，那另外自己也可以选择这个包括新的社会住宅，或者是第二个政策就是跨县市的这个换宅，那希望能够让长者能够有一个好的一个居住的一个环境。行政院长陈建仁表示，社宅包租代管 4.0 希望带给长者更好的居住环境，也让年轻人更放心打拼事业，呼吁有需要的民众尽快提出申请。我们希望让每一个人住着有其屋以外，要住得很开心，要跟邻居都能够有互相的沟通，然后互相的照顾，是吧？那也让我们家里的年轻人看到爸爸妈妈有住在一个好的地方，他们也更放心的打拼自己的这个事业，自己的一个房子也可以租出去，然后呢来做这个以私宅，换这个社宅的这个方式来进行。我想这整个对于整个社会的安定，是相当重要。以长者身份出席这项启动记者会的金马影后陈淑芬透露，自己是租屋族，对于政府从照顾长者的角度推出社宅包租代管政策非常支持。我没有老宅，也没有新宅，什么都没有，我还在租房子。可是政府对这个政策，我非常非常的赞同，也非常非常高兴，说政府有管到我关心到我们这些老人家。当然我也算是老人家了，84了嘛，那就说很感谢政府对我们这些老人家呢有这种的想法，有这种政策，是我想在全世界我们是数一数二。所谓包租是房东将房子委托给包租业者，签约后由包租业者负责将房屋转租给房客，并负后续管理责任。代管则是房东与房客签好租赁契约，由代管业者担任媒合角色，并代替房东管理房屋。林佑昌强调，包租代管 4.0 不仅建立租赁平台制度，减少房东与房客间发生纠纷，更创造了住宅新产业。到目前为止，已经有超过20,000名从业人员取得证照。在我们社会住宅包租代管的所有的这样的一个政策的推动下，我们已经有20,000多位专业的从业人员取得了相关的一个证照，可以提供更好的一个服务。所以它不只是一个这个住宅的一个政策，社会住宅的一个政策，其实它也是我们整个住宅产业新的一环。行政院长陈建仁指出，目前为止新建的社宅已经接近80,000户，预计今年底开始动工或完成的可达95,000户，加上有实质契约的包租代管户数，相信蔡总统上任后宣示的8年20万户社会住宅目标一定可以达成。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根据刚刚的观察，贵店使用的餐具都是可以重复清洗使用的餐具，符合我们这次的相关规定。环保局稽查人员来到连锁素食店及咖啡店，稽查业者是否使用生物可分解塑胶 PLA 材质的免洗餐具。环保局表示，北市列管的业者约有11,000多家，将优先针对有店面的餐饮业者进行稽查，首日已稽查150家，均符合规定。台北市环保局在今天展开的稽查行动，主要是依据行政院环保署在今年6月29号公告的一个限速公告，就是从今天8月1号开始，它是延续着民国91年的限速公告，在8大类的场所不得提供塑胶类的免洗餐具，包括了含生物可分解塑胶材质的这个部分。那8大类的场所，它包括了公部门、学校、百货公司、量贩店、超市、连锁便利商店、连锁素食店，还有有店面的餐饮业，这个在台北市辖内有大约超过11,000家的门市，所以无论它是在餐饮的内用或者是外带的时候，它都不能提供塑胶类的杯、碗、
盘、碟以及餐盒。环保局表示，由于生物可分解塑胶 PLA 国内没有相应的堆肥处理设施，无法处理其材质制品，且 PLA 外观与塑胶相似，难以区分，最终只能焚化处理，无法达到有效减塑，因此被环保署列为扩大限制的使用项目。那主要是考量生物可分解材质，它必须在特定的时间、特定的温度环境状态下才能够被有效的分解，而且它在台湾它目前并没有适合的再利用的管道，它也没有相关的堆肥处理设施，同时它也有可能会影响塑胶类回收体系的一个正常运作，所以为了能够再进一步的减少一次用免洗餐具的一个使用量，所以这一次环保署也把它纳入了禁塑公告的一个禁用的范围里面。那台北市在接获环保署的正式公告之后，已经就展开了逐店的宣导辅导的一个作业，所以针对这八大类场所的相关的管制被管制的对象，如果有违规的情形，我们会依照废弃物清理法第21条来处以1200元到6000元的罚锾，基本上它等于就是塑胶的材质加上了一些玉米或者是甘蔗一个生物可分解的材质，它当初的目的是希望说它对环境能够友善，然后能够在自然的环境中能够分解。那当然经过这几年的实施甚至是去实验，我们发现事实上它要能够在被完全的分解，它必须可能长达6个月的时间，而且必须要60度以上的高温，还有特定的菌种。那在台湾地狭人稠啦，所以这个分解的状态不是那么好。那有可能就是到最后一样是送到焚化炉里面去进行焚烧。一般我们最常见的就是饮料杯，然后早期便利商店或者是素食店会有用来盛装沙拉，因为它不能耐热。所以这个用这个容器装的食物不能加热，所以一般都会用来盛装水果或者是沙拉，不需要再去微波加热。环保局鼓励民众外出购买餐点饮品时，尽量自备餐具或使用循环容器盛装，店家也以重复使用及循环容器等永续贩售方式，期盼全民共同减少一次性容器，力行减塑减废生活，打造近零永续家园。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台北市政府员工子女托婴中心日前进行揭牌典礼，市长蒋万安到场参与，提及受托人数从原本的12名扩大到32名，且在中央北市府的补助下，原本18500元的托育费用，现在只要3000元。蒋万安直呼早知道就来筹钱。那这一次我知道我们从原本的12个名额扩大到有32个名额。所以大大的提高我们很多市府同仁小朋友他们可以跟着爸爸妈妈一起来这边，然后在市府开心快乐的成长。那同时爸爸妈妈我们市府同仁也可以无后顾之忧在工作岗位上面打拼。其实前不久我还参加了我们市府幼儿园天鹅班的毕业典礼，当时看到很多的小朋友好可爱，那同时也有我们同仁就跟我反映，因为他的孩子因为大宝跟二宝年纪有一段距离，所以大宝已经在那边上幼儿园，但是二宝就必须送到邻近的托婴，那对他来讲就必须要接受奔波，所以他觉得是否我们可以扩大我们的托婴规模，所以后来我们就请包括我们相关局处同仁一起努力，今天正式能够整理揭牌，所以很开心能够把我们的服务量不止扩大，把我们整个服务的品质也全面的提升，让0到6岁的孩子都能够享受一站式的托育服务，所以更完善我们整个职场的友善育儿环境。那同时在这边也宣布，我一直很关心我们市府的亲子日，我们也即将在8月4号星期五的早上9点，在我们的一楼大厅开始
届时我们都欢迎我们所有市府同仁带着孩子家人一起来到我们台北市政府这个大家庭，让孩子看看平常爸爸妈妈工作的场合，平常在忙些什么，我觉得这种日子我都很欢迎我们同仁携家带眷一起来，感受到我们大家庭的温暖。那最后我要谢谢我们这一次所有投入付出的同仁，包括我们人事处，包括我们社会局，建管处都有投入，我想还有很多辛苦的老师，托育人员带领的孩子在这边学习成长。那刚刚我也听到我们这一次也申请中央的补助，再加上我们台北市政府本身的补助，让爸爸妈妈来我们这边这么优质的托婴环境，好像只需要付3000元，原本是18500，然后中央补助我们可以有11000，再加上我们设计台北一些相关的补助，只需要付3000，早知道我就来抽签了。下一次如果有机会。北市府过去有公共托育小家园，这次扩大规模，优化成为公办民营的托婴中心，承接的唐氏症基金会提供了更完善的育儿环境。目前来讲，我们的中心是收托32位孩子。那目前我们分成两个班级，然后一个班级是满2个月到1岁的孩子，然后另外一个班级是1岁到2岁的孩子。那我们最主要是以曲角以及适龄适性的一个课程，多元化的活动，那以无感的教学来进行我们的课程。那本身我们唐氏症基金会这致力于就是幼儿教育的一个服务，所以其实我们非常重视孩子的早期疗愈的部分。所以针对孩子的发展，我们会特别在中心里面依照他们的年龄层进行我们的检核，然后帮助我们的家长以及孩子在这样的过程中可以修正可能他需要帮助或是协调的部分。那这是我们基金会本有的一个特色，可以带着我们的家长认识我们的孩子的整体发展的部分。那我们希望我们的环境是非常温馨舒适，可以创造孩子第二个家的感觉，就让孩子可以减缓他的一个陌生感或者是可能焦虑的部分。所以这个部分也是我们非常着重的地方。那目前来说的话，我们32位小朋友，我们是1:4，一位老师照顾4个孩子的部分，那总共是收32位小朋友，所以我们会有8位以上的托育人员的部分。那我们也配置了主任、行政人员、厨师的部分，还有护理师。对，这个师资来源基本上来说的话，都是要幼保相关科系或是取得保姆证照、托育人员证照的部分，所以进来其实这里工作都要相关的就是资格才有办法担任托育人员的部分。他叫什么名字？我是小明。李佳。小明，小苹果。小苹果。我们帮小苹果戴上夏日眼镜我们像去海边好酷我们把它放在头上，市长可以这样放头上可能有造型，很时尚感。他比较大嘞。冠勋。冠勋。要不要戴个小帽子？哇，市长帮你戴上帽子耶！蒋万安提到自己是3个孩子的父亲，十分能体会家长的心声与需求，希望从市府做起，透过提供完善的育儿环境做起带头示范作用，让更多公家机关或民间企业也都能比照办理，员工可以无后顾之忧的在工作岗位上打拼。记者温俊台北报道。机房及非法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盒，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盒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
各式各样的零钱包、证件套、眼镜盒以及可爱的动物钥匙圈，这些精美的皮革小物全都是新移民朋友们手工制作。中山区公所举办皮革职人手作创业初级班，邀请拥有30多年经验的手工皮革老师，带领新移民朋友进入手工皮革工艺的世界。对，很想学这个，因为我觉得这个蛮有质感的，然后又漂亮又经久耐用，不像一般的这真皮嘛，所以至少来学一下是怎么做的，这个包包是怎么形成的。学到了这个手工做皮件的技巧，然后呢又有这么多作品可以拿回去，朋友看到，哇，小青，这是你自己做的吗？对啊，我说对啊，自己做的，你看多漂亮，而且多有气质，质感多好。对啊，然后在这边结交了很多朋友，香港的啊福建的呀，然后还有我们湖南老乡啊，还有四川的啊，结识蛮多人的，还有缅甸的，然后大家还会经常来拿东西来一起分享。谢谢中山区公所为我们开办这堂课。我觉得收获挺多的，就是心要很细，然后要保持平常心，对，要很有耐心就对了。刚开始的那个细节，就是你要画线的部分要画直，然后那个特别是打孔的那个部分不能歪掉，对，就是每一个细节都要注重。然后最后呢，就是缝的时候，我个人的心得哈，就是你不能走线走偏掉，走偏掉的话那个成品出来就不是那么完美了。那第一次做的，当然我是从很简单的一个打好洞的一个剪刀套开始教，那慢慢的越做越难，到后来还甚至让他们染色啦、背面处理、固色处理、磨边，就是做到全部的过程我都让他们乱过一次。那因为这个东西你说难其实不难，只是一个细心度的问题啦。他们如果很仔细的话，画线跟打洞是最重要，那线画得好，洞打得好，那其实没什么问题，就是一个细心慢慢的做。我们因为我们准备的东西很多，我们有压一些图案啊，敲一些字啊还有上色，我会把今年跟明年每一年稍微做一个区隔。比如说零钱包，我有很多款的零钱包，今年如果是做这一款，明年做另外别的款式。做马蹄形的零钱包，今年是做的是另外一个凸起来的零钱包，是不一样的零钱包。那像饮料套，也其实也可以做不同的款式啊，所以我都有不同的东西可以每年在做更新呐。事实上也会有一些新的东西出来。30个小时的课程，学员们从实际操作打洞、磨皮、收边、缝线等技巧，体验基础的打磨，到学习手缝、穿针，制作出实用及美观的皮革作品。由于手作皮革创业门槛较低，因此相当适合对皮革工艺有兴趣，或是想培养第二专长的新移民，开创更多就业的可能性。其实我们每一年都会开这个皮革手作班，那为什么会开这个班别？是因为新移民认为他们是最喜欢这个班别，所以我们每一年都会开。那我们每一年开的时候，除了初级班之外，我们还开一个进阶班。为什么会从初级班到进阶班？因为他们喜欢。那初级班以后再透过进阶班，那他们会是去有些选择去创业。那我们也有几个新移民，其实他已经在做这个皮革的这个手工，自己在小家经营了，等于是一个工作坊。然后有一些新移民，其实他学了以后他去当老师，我们王新正老师的这个助教，担任协助老师做讲师，所以这样的一个新移民的这个职人手工班，那我觉得对我们新移民的帮助真的是蛮大的。那我也在想啊，因为新移民这么喜欢，是不是因为公务经费都是有限的，那我们希望就是说是不是来筹谋一些民间的经费，透过民俗委员会来协助，让我们把新移民的班别可以开得更广更好。其实创业这个东西，就像刚刚有一个同学缝那只乌龟，那只乌龟缝起来很漂亮，他说他要拿回去印尼卖，
我就告诉他，这个缝起来缝很简单，那我洞帮你们，我这边有材料包，可以把它做到某一个程度给他，让他带回印尼的话，他就是可以把它整个就是交个十个人几个人材料包回去就缝一缝做一做，他就可以当艺品再卖，哦，他这也是一个方法。那事实上里面很多同学，他们有在虾皮在卖东西，就是做了的东西他们会拿到虾皮去卖，哦啊，还有同学是帮我在代工，因为我有时候会接到那个订单是一千个机一两千个或者五六百个的时候，啊，要手缝怎么办，我就会带到群组里头，啊，很多同学就会，欸，有的是会义务来帮忙啊，有的是其实我都会给他们工资，一些些一点点工资啦，一个晚上比如说赚个八百六百这样子。即便是会场，学员们开心地呈现他们丰富的作品，展现细腻且精美的皮革工艺技法，针针线线都承载着学员们的热情与用心。而中山区公所透过开办课程，以学中做做中学模式，帮助新移民踏入职场，开创就业机会，提升自己的含金量，也为新移民提供一个兼具实用性及市场性的学习环境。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考试的时候像他一样这么厉害，考到一个很好的大学的话，你就可以使用这样子的产品，大概就是这样子，欸，就这样鬼转过去了。知名的百万 YouTuber 啾啾鞋以自己制作庞氏骗局案件影片，却是业配能量影的鬼转做法，说明网红业配的四大类型：自然型、反差型、鬼转型及插入型。这是由台北市跨境电商产业发展中心推出的网红流量拓销主题媒合会，在网红经济崛起的时代，协助台北市中小企业能无痛进入数位领域。台北市97%的企业模式是所谓的中小企业，特别是传统的中小企业，那他们在进入跨境电商这个领域，在进入电子商务的领域，甚至是数位转型这个领域的时候，其实面临的很多的困境跟困难。那这也是为什么台北市政府长期以来，跟我们工会这边，好，跟我们所有很多好朋友们一起来合作，就是希望可以协助我们这些传统的产业们，这些中小企业们，他们不用去走冤枉路，好，不用去摸索、探索太多的时间跟成本，能够快速的进入这个领域。被归类为知识型 YouTuber 的啾啾鞋，也以自己十年来创作经验强调，业配人成功最重要的关键就是与观众、粉丝及厂商间的信赖。当今天厂商跟我们之间有互相信赖，然后授权我们创作自由，那我们可以利用我们跟观众、跟粉丝之间的信赖，那最终的目的就是让我们的观众、粉丝产生行动去购买，或是去对这个厂商、这个品牌有更深的认知。台北市产业发展局长陈菊安表示，台北市政府在推动产业发展上有三大目标：全面化、简单化及产业化，希望透过商机媒合系列活动，降低企业进入门槛，也为专业服务商创造更多机会，扩大服务量能。第一个就是全面化，我们希望能够涵盖各个面向，去协助我们想要进入数位领域的这些中小企业们和这些产业的伙伴们能够得到协助。再来就是简单化。什么叫简单化？你来到一个地方，我可以一条龙的能够帮大家服务。所以我们中心这边其实就有提供非常好的所谓的健检的服务、顾问的服务。那最重要的，它都是 for free， OK， 就是协助大家，就站在一个前辈的角色去协助大家能够快速的能够去转型。那当然未来我们希望能够发挥台北市的优势，让它变成一个产业化的聚落。除了网红经济外，台北市跨境电商产业发展中心后续还将推出抢攻欧美市场、进驻亚洲市场商机媒合会，希望邀请专业服务商共同参与，提供企业在进驻欧美市场和亚洲市场的专业建议，协助提升跨境电商运营力，争取海外市场商机，也促进台北市的经济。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警察，来吧。警方进入位于高雄大寮的制毒工厂，迅速压制正在制作毒品的嫌犯，并查扣三级毒品 Ketamine 及第四级毒品原料与制毒设备。原来刑事局接获情资，具有化工背景的张姓嫌犯利用北部某大学实验室做掩护，进口大量制毒原料及设备研制毒品技术。去年三月，制毒集团成员操作机器不慎，还造成实验室爆炸起火。专案小组到场采证后发现，实验室已沦为制作毒品的工厂。
因此全面追查，分别破获隐身在高雄大寮厂房及台北内湖科技园区生技公司实验室的制毒工厂，逮捕张姓嫌犯在内共12名成员到案，并查扣 Ketamine 成品、半成品及大批的制毒原料与反应釜、旋转蒸发器等设备器具。三座制毒工厂一个整个核心的部分呢，其实是由这个张贤，他本身是具有化工背景。他首先呢是在北部这边仓储呢，在基隆这边有一个仓储公司，他进口大量的一个原料以及制毒的原料。然后呢，他接着就在这个北部某大学产学实验室里面呢，利用这些原料以及进口设备进来研发制毒技术。那在这个当中呢，其中里面就是有7名的制毒共犯，其中一名成员，他就是习得了制毒技术之后，他去高雄大良首先去另外设立了一个制毒工厂，制造 Ketamine 的。那这当中呢，在去年3月，在整个过程当中，因为其中一名成员呢，他操作仪器不当，所以导致了火灾爆炸。后续调查，我们发现呢，这个张贤呢非常狡猾，他为了要缩短 Ketamine 的制程技术，他利用隐身在内湖科学园区里面的生技公司当作掩护，在里面进口毒品原料以及设备，制造大量的毒品。那我们与台北市调处在历经半年的严密跟监搜证调查之后呢，我们在5月间研判他的制程已经研发完成，趁他在大量生产之前呢，我们进行具体及搜索，然后逮捕了张贤到案。全案已经依违反毒品防治条例移送台北地检署侦办。刑事局方面表示，将持续贯彻新时代反毒策略2.0政策，溯源断根，达成溯毒追人断金流的反毒总目标，保护国人免于毒品危害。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不孕症治疗补助方案110年扩大办理，凡是不孕症夫妻有一方具有我国国籍，而且妻子的年龄未满45岁，就可以申请政府补助。方案实施满2周年，受补助的夫妻已成功产下11000多名婴儿，协助不孕夫妻圆梦。所以我们在2014年的10月1号，把过去的补助对象从低收、中低收扩充到所有的一般的夫妻，只要夫妻一方是有中华民国的国籍。那妻的年龄要小于45岁，那这样的一个范围扩大补助以后，那接着今年的6月30号，那已经届满2周年。那我们希望借由今天的记者会，跟大家报告这2周年的这样的一个计划，对国人，特别是这些想要圆梦、想要圆那个圆满的家庭的梦。那我们怎么样来协助他们？那也希望看看他们对我们这样的政策未来有什么需要再更进阶或改进的。那也希望就有媒体故意有需要、有需求或者符合这样的资格，特别感谢我们救生大家的生理医疗机构和概念讲座，因为从示范的92家，那现在已经是98家的人工生殖机构。然后帮忙来协助推动这样的政策，在我们整个补助的推动方案里面来讲，特别要感谢这些人工生殖机构，因为我们从过去的这个需要的自己来申请，那由医疗机构来帮忙申请，就希望能够减轻他们这个奔波来回，那也希望能够提高整个行政的效益。政策推出的时候，我就更感受到。原来他们可能会比较晚出来做治疗，就这样子，为了工作，为了生活，先，然后就拖到了37、38岁、39岁、40岁，这样子的话成功率就不高。但是经过这个补助以后，还是30岁、31岁、32岁，这里都是我们现在上结婚的年纪了哈。一年后没还没有怀孕，他们就勇敢的站出来，因为得到了这个补助10万块啊。啊，可以做好几次。那越年纪轻的，通常我们再做一次这种怀孕的话，因为现在成功率很高，然后安全性很高。那加上这个国家的支持，也给我们的这个产妇的这些很多的福利照顾，
还有产后的照顾，所以这样一连串的照顾下来，让这个孕妇呢，她愿意出来生产。补助金额低收及中低收入户每次150,000元补助上限，一般夫妻首次申请补助上限100,000元，再次申请上限60,000，减轻不孕夫妻的经济负担。其中透过补助成功产下婴儿的两对夫妻，也透过经验分享，期盼让更多夫妻善用试管婴儿补助。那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尝试了很多那个自然的那个生育，包括。大家有时候很想包括球精子，球很多很多，甚至在端午节前一天的时候，长官会特别打电话来说：“欸，我跟你讲，在端午节的当天，如果有做功课的话，生育。”那还有另外一个长官说：“那个在危险期的时候，记得全面扫射，就是都做功课才有可能。”那可是一年的时候，我们还是没有一个圆满的结果。那我跟我老婆都觉得说，其实刚才黄律师跟市长都说，时间上其实是不等人的，因为时间没有办法逆转。那身边的很多朋友，大概都四十几岁，大概刚八三九的时候，大概想要有小朋友的时候，可是身体的状况不是那么的允许的，所以通常都会比较困难一点。所以我跟我老婆在这个年纪的时候，就决定要寻求那个专业的一个医疗。那这医疗过程当中是确实会比较辛苦。就说肯定要抽血，肯定要检查，肯定要子宫内膜检查等等之类的。可是大家要相信，只要有医疗团队的帮助介入的话，其实很多不确定的因素就可以排除。那我们就可以往确定的因素，就是说我们可能是因为什么样的原因，所以我们需要做什么样的治疗。那很感谢那个黄总行对他黄正医师帮助我们的员工。那我们在申请补助的过程当中，其实刚刚理事长跟黄律师有讲过，其实医疗单位就会帮你做申请。那其实我们只要备妥相关的文件就好，所以申请的程序其实非常的简便。那我记得我大概医疗过程结束之后，大概两周就收到政府的补助申请。基本上就是医疗不够 OK。那事实上，陈小姐她眼睛第一次就成功。那基本上是经由第一次的失败，那当然我们会去找一些原因，包括说可能植入的过程会比一般人崎岖啊，那我们很想一些方式来做就是改善。好，然后或者是说他其实免疫状况一直控制得很好，所以我们才敢进一步的协助他往生殖的方向做努力。那但是就免疫的部分呢，其实目前学界其实还没有一个很好的定论，一个说一定要怎么样做的一个治疗指引，但是我们借由寻求不同的免疫做法，那的确在第二次我们就得到了目前看到很可爱的baby。好，那所以就是说，其实我觉得医病双方互相信任其实很重要啦，就是你们可能不见得会就是就像男女朋友交往，你不会一下就结婚，但是你们借由磨合，借由彼此找出一些问题，那可能我们就有机会说朝更好的方向去迈进。那不过其实坐在病人本身的条件也很重要，因为说在我觉得陈小姐她本身条件是非常好的，除了她把自己的免疫控制得很好之外，那其实她也是算很早就来寻求医疗的方法，所以不要大家认为说，反正我就是再拖一下，那等到太晚来，那说实在，我们基本上科学是要能逆天，那你逆天其实要有不要有太大的差距才能逆。我觉得在这一条路上，我首先要非常就是要先讲说，我觉得各位妈妈都很辛苦，因为其实做这样子的一个疗程，对于妈妈来说其实是身体很大的一个负担，那尤其是。其实我们第一次也没有成功，就一直还是做到第二次了。那也是跟刚才那位爸爸讲的一样，其实真的就不能再拖了。一方面我们也是比较晚做，那一方面他出生就是姐姐出生的也比较晚了。那等到他想要有弟弟妹妹的时候，其实已经没有剩多少的时间了。那所以那个时候太太就说，那不如我们就一次就来做试管婴儿这样子。那也很感谢思远医生的帮忙。我当初整个台大的医疗团队，不管是在辅助上、在疗程上，或甚至在后面的，就是在生育的过程中，其实都帮了我们很大的忙。
生育率会随着年龄增长而降低，国健署呼吁夫妻生育规划要趁早，建议若夫妻积极做人，一年以上仍未怀孕，及早就医治疗。记者温俊台北报道。炎炎夏日，不想成为捍卫战士，许多人会购买致汗除臭剂来使用。为确保网络贩售产品的卫生安全，卫生局在网络平台购买10件试售止汗致臭剂，检验结果均验出止汗致臭剂成分，且含量皆未超过限量标准，但在标示部分有3件不符合规定，分别是德德维福净味除臭露、黄糖清香滚珠止汗剂以及止汗爽身凝露。那只是有3件的部分在标示的部分是违规的，那我们其中这3件来讲的话，有2件是完全没有中文标示，而且要提醒大家哦，这个止汗致臭剂本身是一个特定功能的一个化妆品，它在制造跟贩售之前一定要跟卫福部这边经过查验登记，所以这2项产品来讲的话，它本身没有经过查验登记就输入贩售，以及没有中文标示等。那有一项的话是台北市的业者，这个我们已经依法进行拆除。那另外一个业者是外县市部分，也已经相关县市进行拆除。那另外一件的话，它是外包装标示没有标示到批号。再来的话，事实上因为其实有很多是输入的产品，像日系的部分它可能在上面写到药用，可是这样的一个产品可能在台湾的一个法规它并不是药用的产品哦，所以会要求它必须在外包装写上本产品属化妆品，不具医疗效能的警语哦。那这部分的话是在标示上没有完全，那是台北市业者也进行相关的一个拆除。另外，卫生局也提供简单的止汗6对策，让消费者选购及使用止汗致臭剂时更加安心。我们在选择止汗致臭剂的时候要有6个对策，其实这6个对策非常的重要哦。第一个就是查产品，刚刚讲的特定用途化妆品，它一定要经过查验登记，所以它在卫福部的一个查核系统上是可以直接查到这个产品的一个细节跟一个内容的，所以使用之前第一个先确认产品有没有经过查验登记，第二个看标示，必须要完整的中文标示，如果是那种水货啦，或者是说它号称什么丙烯输入，其实有时候在它的品质上还有你的产品责任上，你要追溯到相关负责业者是非常困难的。第3个部分的话，我们一定要避免伤口，如果你身上有伤口的部分千万不要用止汗止臭剂，会怕避免相关的感染跟发炎。第3个一定要在干爽的时候使用，你不要在大量的流汗的情况之下擦这个止汗之后，第一个是效果不好，第二个其实它会抑制你一个排汗的一个状况，其实流汗对人体的温度控制是非常的重要的，所以止汗的部分其实只建议你进行局部的止汗就好，你大面积擦的时候，尤其是你在大量流汗排汗的时候擦这些止汗的时候，你是在抑制你的身体散热，所以其实对身体是不好的。好，那第2个是要适量，就是说你选择你想要做止汗的部位擦到，不要全身擦，它不是防晒，不用擦到全身。卫生局也呼吁消费者，如有发现疑似违规化妆品，欢迎拨打台北市民当家热线1999-7087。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防及非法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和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
在市区进行管线新设工程，自来水公司第一区管理处表示，将在8月6号星期天晚上10点开始停水，到8月7号星期一晚上9点。影响范围有中正区、信义区、仁爱区、中山区、安乐区，会采取高地停水、平地降压的方式，提醒市民朋友及早储水备用。自来水公司为了要强化我们基隆市中正区、那信义区的供水稳定啊，那预定在这个礼拜天的晚上，也就是八月六号晚上的十点到八月七号的晚上九点，总共23个小时，要做一个新旧管的联络。那停水期间，那请用户储水备用，那也把抽水机的电源把它关掉，避免那个马达烧坏掉。这个工程哈，当初新办的缘由啊，是为了要加强我们基隆市中正区跟信义区的供水韧性。那去年因为干旱的关系啊，那共寮双溪的水源不足，那造成短时期的中正区、信义区的高地的用水，那有不足的现象。那我们为了要改善这个供水韧性，所以我们就埋设了这一个中一路的专管。当共寮双溪的水源不足的时候，就可以运用我们水库的库存水来支援我们中正区跟信义区的用水的需求。水公司表示，这条管线工程完工后，可加强未来中正区、信义区的供水稳定。这次停水的详细资讯，也欢迎上自来水公司网站查询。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下笔不要害怕，最多就是包胶而已。可是如果你画画的时候非常小心哦，你那张画看起来就是怕得要死的一张画，看都看得出来。看王杰老师水彩速写画下淡蓝古道上百年土地公庙，透过艺术绘画开启与自然的对话。这次就是要带大家来体验就是淡蓝古道里面的自然风光嘛。那我们就是透过画笔的方式，一边走。一边体会，然后在画画的话，你当然就可以更深入的去理解或者说记录你在这边所感受到的一切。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亲近自然跟贴近历史的一个方式。与艺术家一同探索自然美景与意境，并在创作中寻找属于自己的艺术灵感。每个人的土地公创作都展现了传承的力量。I think it's just really cool to see how you can take such a simple, you know, paint and brush and make such a really amazing piece of work, piece of art.挥洒创意，邂逅文化传承，更可探索秘境步道。透过学习型城市计划，让心与这片土地文化有更深度的连结与认同。记者蔡小军，基隆报道。从采集大自然开始，学员们用手慢慢捏出自己想要的生活器皿，摘取在地植物拓印，创造与自然相互拥抱的幸福仪式感。我们就是还蛮喜欢以就是基隆的样貌、大自然的感受，然后我们来呈现与跟陶土的一个连结，然后我们带进到我们的课程里头。那我们会就是结合自然跟陶土，就是在这块大地上去做一个创作。基隆子弟张浩燕创作的陶艺作品出框豪迈，欢喜中带有原矿感，获奖无数。这次与老婆凯旭回到基隆，在绿竹园农场教陶艺创作，享受与大自然的对话。我想要将陶艺的这个技术然后带回基隆，然后让基隆的人也可以体验陶艺这件活动。夫妻俩撰写青年投入公共服务计划获得补助，在敲山声青农的支持协助下，带着来自各地学员拥抱不同的创作模式。我们有台湾朋友带我们来参加，很期待，也很有点难，但是也很好玩。我来不及，用这个碗吃饭。我今天做的是小花瓶，对。也是过程也是有点难，因为毕竟是第一次，但是就是在这过程中就会觉得可以感受到那个细细慢慢的那种生活的感觉。看到他们非常棒的作品大地之舍有得到绿公益的奖项，其实那会让我想起我以前小时候在基隆的山跟海
观察那个自然万物的颜色当中浓缩在一个小小的陶艺作品，所以我非常希望我们基隆也有这个机会能够青年回乡青年回流，把我们基隆的非常棒的陶艺师然后带进来基隆的自然场域当中进行生态教学。然后他们非常棒的一点是他们使用了柴烧窑，然后那个釉色是取自于我们竹子的灰烬，等于就循环再生，这个非常符合我们现在节能减碳绿生活的概念。远离尘嚣，在农场空间创作，让人感受与环境的连结，好好的呼吸，感受基隆这一片土地。还有两次课程哦，一样要带学员在大自然怀抱中进行沉浸式的陶艺创作，欢迎有兴趣的民众一起来参与山海实践，与你同在。记者蔡小军，基隆报道。以上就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另外，我们也与 FM 轻松电台 96.9 联合直播，欢迎准时收听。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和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终结者诺克角提醒您，屋外是瓦斯热水器，绝不可装在加装窗户的阳台、厨房等室内空间，因为瓦斯燃烧不完全就会产生一氧化碳，短时间就会让人头晕、想吐，甚至意识不清。想保命跟我这样做，一、热水器迁移至屋外，二、更换成强制排气式热水器，三、改用电热水器。诺克角祝福您洗澡通风保安康。酒驾罚很大，一、提高酒驾违规罚锾，再犯才累计加重，罚锾无上限，酒驾拒检或拒测罚更大哦。二、呼气酒测值达0.25毫克以上，连坐处罚年满18岁的同车乘客。三、酒驾再犯，拒检及拒测再犯，肇事致人重伤或死亡者，没入该车辆。四、酒驾重新考照，需强制加装酒精锁，找别人代吹也不行，要罚6000至12000元哦。五、未完成酒驾防治教育或酒瘾治疗，不得再申请考照。六、慢车酒驾也加重处罚哦。酒驾零容忍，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及非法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盒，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盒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清泉机上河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